今天我要骂人了啊！我又要骂他们了，骂所有的，除了我之外啊，所有的温哥华、加拿大的这个华人媒体和自媒体，所有的目前发了声的所有的王八蛋都是。我跟你说，中国海外华人啊，不是都是王八蛋啊！目前做媒体的没有一个好东西啊！你别有好多都是我朋友啊，好多跟我关系很好。温华最大华人媒体平台的就是我好朋友，但是我跟你说，你们都是王八蛋啊！就是你们不冤枉啊！你们都是王八龟蛋啊！共产党比你们强啊！共产党的底线比你们强，因为作为海外华人的这种正规媒体啊，就是在加拿大有注册的啊，有报纸发行能力的，有网站、有编辑、有采播的这种正规媒体啊，不是自媒体啊，正规媒体。你们首先是不是应该做华人社区的发声器、传声筒以及凝结核？是不是？你们拍着你们良心，如果你们还他妈有良心的话，是不是？我知道你天天看我的节目，操你们他妈做的是什么玩意儿？出的是什么他妈内容？我就不点名了啊，因为我们太熟了，我们私下吃饭是朋友。但是我看到这个东西，我怒不可遏，整天为了钱，良心都不讲了，无底线，为了眼球，无底线坑害同胞。我跟你们说什么情况？温哥华最近啊发生了一起比特币大劫案，就是有一个咱们温哥华的教友，他呢有比特币，但是也不多，因为他是币圈投资者，币圈投资者一般都有点比特币吧。他跟我不一样啊，就是我是把自己的那个密码什么都忘了啊，而且我也没多少，我就都忘了。他呢人家是正儿八经的去炒币的那伙人，所以他呢有点比特币。怎么着不就知道就被人知道了？什么被人知道了呢？很可能啊，在此我也提醒大家，不要通过什么币安呀、什么火币啊这些平台啊，还有国外的什么Coinbase 这些平台去炒币。为什么？这些平台现在里边的不孝分子、不良分子，把你们炒币的信息，以及你们注册的信用卡、银行账号以及家庭通信地址卖给黑社会。那么他们就会从中选择那种比较大的交易金额的华人盯上，不光是华人啊，盯上，然后呢，砸响摇，就直接就冲到家里来，就是跟电影一样，就给绑了上刑啊，逼问密码，把钱劫走。还好，倒不杀人啊，就是劫财，绑架。这个是我们温哥华已经加拿大已经不是第一次了，但是温哥华目前针对华人呢是第一次啊，第一次出现这种情况，我们正规的华人媒体，甭管他是不是教友，是不是都应该发声疾呼，严惩罪犯？只判了7年，抓住一个香港人，只判了7年，要判7年跟没判一样啊！加拿大的监狱是他妈的儒家呀，加拿大监狱的条件好的不得了啊！我操，你在加拿大做监狱就跟住儒家是一样的，快捷酒店住7年，搞不好还能告个3、4年就走了。就给他假释出去了，剩下的一个要写地址啊，你看你就不懂啊，必然要写地址，因为什么？他们有的时候如果要是正规注册的这些交易所密码的交易所的话，你要往里边入金啊什么的，他要求你写地址，一般的情况下也不敢不写呀，不写万一你要出问题，他找不着你啊，所以至少要填银行信息啊，至少要填，而且正规交易所说他甚至你是加拿大的话，他还甚至要你填写你的税务信息啊，或者银行信息，这样的话只要填了你的银行信息，你就露馅了啊，就露出去了。好了。任何一个有良知的国家出现这种情况，他的国民和他的媒体都应该是为受害者发声，而不是消费这场热点。但是我们温哥华的媒体，从什么温哥华天空到什么环球网啊，什么加西网啊，所有的这个温哥华的这些所谓的大媒体，全都用这样耸人听闻的标题去消费这次事情，什么炫富、性侵啊，劫匪性侵女儿，你们有没有女儿啊？你妈，你老板，你有3个女儿，我都知道。你干这个事儿，你他妈有没有人心呀？你他妈是个人，有了妖的心，你是个人。这个性侵这2个字在中文里边很容易让你引申到强奸、轮奸，但是英文的性侵，包括语言上的侮辱，都叫性侵。但是他就故意使坏，他就用这个词儿。你说坏不坏？你怎么知道强奸没强奸？这第一，人家法院不会公开这件事情。第一，第二，人家的孩子、老婆、女儿，人家以后还活不活？人家已经遭了这么大的难了。你他妈还在这儿他妈的全网公开，你真的是坏啊！这些自媒体真的是坏啊！所以我们的教友来信，我们首先读一读他的信啊，替他发个声。我也在此希望我温哥华的教友啊，我们温哥华所有的核心教友啊，有中坚力量的，我们一起发声啊！在我这次直播的时候，现在是温哥华白天，大家都可能没看，大家都在外边啊，有加班工作的，有家庭生活的，有 shopping 的。等你们看到这波回播的时候，我希望你们在评论区温哥华的教友或者加拿大的教友回复支持受害者啊这句话，支持受害者，谴责无良华文媒体啊，支持他，我们给他活下去的勇气啊，我们给这个女孩活下去的勇气，她女儿活不下去了，我跟你讲讲真相吧啊！尊敬的教主大老王您好，
这是受害者的父亲啊，就是我们资深老教友写的信，就是在温哥华的这个受害者啊。作为您的长期粉丝，我从您讲神奇的水晶球的那期视频开始关注您啊，那很早很早很早。2003年11月，我1975年出生，父亲也曾是炮兵，跟我同岁啊。您在频道中展现的真诚与洞察力，让我始终把您视为值得尊重的媒体人。我曾在一次直播中以某某某的用户名打赏了多少加币啊！这个事儿不是今天发生的啊，这个事儿就是入室抢劫，这个事儿是2024年发生的，就是去年发生的。然后今年这些华文媒体因为案子结了宣判了，这些华文媒体就是最近这2天在温哥华，就是昨天开始前天开始，又在他们家的受害人的伤口扒开撒盐啊！这帮王八蛋呀啊！这帮王八蛋就是我说的什么加西网，就是你们输入温哥华比特币抢劫，你们就看到这些媒体了。这些王八蛋媒体有一个算一个啊！我他妈咒你们他妈的18辈祖宗啊！我是今天被多家英文和华人媒体铺天盖地报道的那起长达13.5个小时，涉及加密货币勒索与严重暴力的温哥华入室抢劫案的当事者父亲。虽然报道没有公开我的姓名，但连我生活的社区都公开了，人们很容易知道受害者是谁。对我本人来说，这已无关紧要。真正让我担心的是，错误扭曲的报道正在给我的妻女带来难以承受的2次伤害。我深知您在全球华人，特别是大温地区社区的影响力，因此鼓起勇气，希望您能听我讲述未经媒体呈现的事实，让公众少一些误解，让我的孩子多一分活下去的空间。所谓炫富与被锁定目标的误解，我刚才看了所有的华文媒体都是这么暗示的啊，部分媒体暗示（括弧所有华文媒体）我因为炫富而被劫匪盯上，这完全不符合事实。劫匪对我家庭的结构、资产状况，甚至全家及孩子的形成，有着长期的系统化的情报收集与监控。他们向我勒索的金额高达200枚比特币，显然不是随意踩点得来的目标。我怀疑与我曾经在交易所实名的信息泄露有关啊！在此我提醒大家，做加密货币投资真的是最大的风险就在于此啊，就在于交易所。它虽然是去中心化的，但是你不要忘了，交易所可是中心化的哦。所以你真正的加密货币投资，就像老王讲的，一定是买个冷钱包，不再交易了。你只要在里边交易，那你的信息一定会被泄露的。温哥华本地币圈没人知道我家地址，只有交易所才知道我的详细家庭地址啊！我是相对内向的性格，一直比较低调，因为我入圈比较早。我在2018年前后确实参加过几次加密货币的分享会，但只是谈技术，从没有炫过富。那时比特币也远远没有目前这么值钱，没错，6000块钱一枚嘛啊！我那时候买的嘛。报道中把原因简化成炫富，既不准确也侮辱受害者，是这帮小编，这帮无良小编仇富啊！他他妈的看人家比自己有钱，然后他就他妈的说人家炫富啊，炫你妈嘚儿富啊！温哥华有钱人有的是，炫富的才有几个。在案件发生时，我曾试图向劫匪解释，我在华人圈子里所谓的加密资产，并不代表我真实的，这是媒体直接博眼球的断章取义。关于性侵用词造成的极大伤害（括弧最关键），这是我写这封信最痛苦也是最迫切的原因。媒体使用性侵一词，使外界误以为我的女儿遭受了中文意义上的强奸，这样对于一个18岁的传统家庭长大的女孩，这种错误的标签会成为她一生无法摆脱的阴影。哎呀，我太能理解了，因为我大闺女也是同龄人啊。我刚做自媒体的时候，就是他有个小朋友叫 Frank 的那个，他看我的视频，然后他就去质问我大闺女，就是说你爸说你是3个孩子里最不聪明的那个 ，IQ 最低的那个啊。我承认我确实说过啊，然后他就受不了了，他就哭了，然后他就跑到我这儿哭了，然后我就还得给他解释，我说爸爸是做节目，你别说我这会儿就毫不留情的推出郭德纲和于谦，我说你看郭德纲还说于谦经常在家里边跟他爸爸和他媳妇儿他们睡一张床的，那个他还说于谦爸爸姓于呢，这就是叫艺术创作，你别当真，这是第一。第二，这个怎么着，第三怎么着，哎，最后而且我要跟女儿解释，我说你要强大，为什么？这是刚刚开始。以后这种人，我说你不要理他了，他肯定不是你的朋友。为什么？如果是真正是你的朋友，不会拿这个来问你的，拿这个事儿来问你，等于是撕开你的伤口。我说，因为他知道这个事儿你会难受，所以他故意来提醒你啊。这种人断绝关系，不要来往，无论他跟你什么初中同学、高中同学，到此为止啊。以后就嘻嘻哈哈见个面，点个头就得了。这种人心不正。我跟他说完了，这个时候他就成熟了，以后他这方面他再也不会受伤害了。是转载抄来抄去，没错，清德宗华文媒体就是抄来抄去的，但是这个原创者和后边都没有责编啊，就是所以骂他们干他们嘛啊，就是关于性侵这个词造成的极大伤害，我接着念啊，这是我写这封信最痛苦也是最迫切的原因。这个事实是劫匪在折磨我时，以制造性侵的假象来胁迫我，这可以理解啊。我要是劫匪，大家要是劫匪，肯定也是这样嘛，就是因为爸爸最受不了女儿受苦嘛，对不对？所以以制造性侵的假象来威胁我，包括强迫我女儿尖叫
啊，吓唬小孩啊，小孩就一尖叫，他让爸爸听着呀，然后故意拍摄一些这个所谓羞辱性的画面，然后来制造对我的恐吓效果。其实他并没有，这个孩子并没有被性侵啊，这些劫匪啊还是有底线的啊，他们只是掐这女孩，然后拧这个女孩，然后让她尖叫吓唬这个女孩。因为作为爸爸，他在隔壁绑着，他也不知道发生了什么嘛，他就听他嘶声力竭的叫，他就害怕了。然后劫匪就告诉他爸爸，你要再不给我们密码，再不交出比特币来，我们就要性侵他，是这样的一个过程。当时我激烈反抗，并警告劫匪，如果你们要动我的女儿和老婆，你们就必须先弄死我。我的反抗啊，就不要给想一个半个比特币也不要想啊，一渣也不用想，你先弄死我吧。我的这种坚决反抗，让劫匪立即停止了对我女儿的猥亵想法和行为，转而对我进行暴力殴打。这些细节在法庭的判决书中写的明明白白，但是这些华文媒体为了博眼球，无良的断章取义，这就是骂他们的原因。但媒体，特别是华文媒体，在华人社区里片面的使用性侵这个字眼作为标题，极大的放大了对孩子的羞辱和创伤，完全忽略了事件的真相。我担心的并不是公众的看法，而是我女儿的心理健康，以及能否在未来继续抬头做人啊！这位爸爸啊，我在此诚挚的提出一个邀请，如果您愿意，我邀请您带着您的大女儿，我和我夫人啊，还有您夫人，我和我夫人带着我的大女儿，哎，我们6口人坐在一起，哎，我们见个面，聊一聊，喝喝茶，哎，因为我女儿和你女儿同龄人啊，我相信她会，就是我闺女会给你闺女，很多建议和支持。你如果接受的话啊，你马上给我写信，把电话给我，我们马上安排，好吧？我必须把这个事排在第一位。为什么？因为我女儿从小啊，她就受我这方面的教育啊，就是我大女儿从小就受我这方面教育。为什么？那时候我经商啊，商场如战场，我就把最坏的结果全部想到了。所以我大女儿从小是有保镖的啊，2个大个子保镖，就跟那个杨兰兰那个保镖的那个身材差不多。我女儿有2个啊，一前一后。那时候在中国。就是连在 playground 就是社区花园玩滑梯，2个叔叔都这样啊，大概离他10几米20米，左边一个右边一个。我女儿那时候才4岁5岁，跟小朋友，那是我的 bodyguard， 那是我的保镖。然后他从小就知道有危险，他从小就知道有危险，自我保护自己。他从小就知道世界是有多肮脏。这些东西就是我们华人父母啊，最大的弱点，就是我们羞于跟子女讲这些东西。我们总是想让子女以为世界非常阳光，其实根本就不是。这样的话，子女长大了以后啊，他的内心是很脆弱的，会被社会毒打的。你看你女儿就被社会毒打了，你也不是个差钱的人，但是你看女儿遇到这个事儿完全扛不住，所以一定要吸取教训啊，重视起来孩子的肉体和精神的双健康培养啊，一手抓肉体，一手抓精神。我们华人只抓肉体，让孩子多吃牛奶，多吃牛肉，锻炼身体，参加什么游泳队、高尔夫球队。孩子倒是长得挺壮啊，男孩子都1.9米，女孩子都1.7米，都是大个子，但是内心脆弱的一逼啊，内心脆弱一逼，照人家缅北的小孩他妈差远了。照人家柬埔寨那个小女孩，柬埔寨那小女孩，越南小女孩就敢救老公去，我操，就敢劫法场去。他们加拿大这些华人小富崽子们，他们敢劫法场，那么腿肚子都转筋了，想他都不敢想啊。所以，这个我们要给孩子提供这种教育。另外，用枪啊，我女儿7岁打枪，7岁我女儿开枪啊，.22自动步枪开枪，为什么呢？对武器有熟悉作用。我们家的小孩都摸枪。所以他们不会恐惧。当枪对着他们的时候，你天天摸枪的人，枪对着你的时候，你和没有见过枪的人，枪对着你的时候，你的那个心理冲击能力是完全不一样的。我不是吹牛逼，有人拿枪对着我的话，只要离我1米之内，我有充分的把握把他枪拿下来。手枪啊，我有充分的把握。步枪他根本没有机会，因为步枪太长了，把枪管往上一推，他什么都不是了。手枪他最多有机会开1枪，最多而且8成会打不着我。之后这个枪一定会被我卸下来。为什么？因为我对手枪太熟了，我太清楚手枪怎么能让他打不出第2枪来。我在教学片里面告诉过大家，手枪，我今天补充大家，就是手枪啊，就是咱们现在的那种手枪，你只要抓住它的枪套，就是抓住它的所谓的枪管，你只要抓住枪管，他的手是这样的吗？我比划，这是拿着手枪状态，对吧？这个笔是枪管了，你只要抓住这个枪管，他的手是这样的，你的手是这样的，你的劲儿是比他大的。因为它有一个拐弯的过程，你是直接力臂，你往上推的话，它这个时候即使开枪，这个枪管是完不成后坐的。大家知道枪管外边有个套，手枪之所以能连发上膛，正是因为它有一个附近的过程。你只要抓死了它是做不成附近的，这个子弹的火药力是无法冲破你手的这个钻劲儿的，所以它只能打出1颗子弹，就是它墙膛顶上的那颗子弹它能打出来。但是
你往上，你别这样啊，你别这样对着自己啊，你往上一推的时候，他就这一枪。说老王，那失手怎么办？我操，那个时候还怕失手，就搏一把了，明白？3步之内枪不如刀的，3步之内，记住啊，3步之内枪不如刀。所以一定要把你的财富和你的武德同步进去。教主早上好，附件里是法院判决书的截图，他把法院判决书给我截过来了，英文的。第一章是描述我女儿的逃脱过程和医院对我女儿出的检查身体的结果。第2章是劫匪威胁我女儿的全过程。那么请你前天写信考虑不周忘了付，如果您方便的话，请在适当的时间再次帮忙澄清一下，给您添麻烦了，拜谢啊！我再次澄清，我看了，对他女儿的法庭的原文是 faking to be sex assaulted， 就是假装性侵 to make noises， 然后吓唬他爸爸，说的非常清楚，根本就没有性侵，人家原文是假装性侵，制造对父亲的威胁。你小编怎么能说把啪都给删了，只留性侵？你是不是个人？你妈那个女孩才18岁，你们自己有没有女儿？你们自己有没有他妈爹妈呀？你干这个事儿，人家法庭判决原文是 faking being sex assaulted， 然后去吓唬父亲，而且医学检测报告就在后边附着，手腕擦伤。软组织挫伤，就这个伤，没有任何性侵的伤害。手腕因为是捆绑，有软组织挫伤，就这点伤害，没有别的伤害了。脚腕磨掉了点皮，估计是捆脚了，就这点伤害。你们有没有人心啊？那整个判决书里只有一个地方提到了性侵，就是 faking being sex assaulted， 就是假装被性侵。你妈的，你把假装被删掉，然后说性侵，你说你们这个媒体啊，我不是说男性教咱们要干什么，就是说你不做不行啊！你现在小报记者这个太不良了，简直给这个女孩受害人和她的父亲家人带来了无尽的困扰。我在此用我微不足道的影响力，我跟大家讲，这个女孩没有被性侵，完全没有的事儿。法庭的身体检查和法官的判决书写的清清楚楚。明明白白，不能这样毁一个黄花大闺女的清誉，你们这帮混蛋啊！谢谢点赞和订阅哦。